网上爆火的水果零食测评。攀岩2号芒果，说是一个新品种，没吃过。攀岩2号挺运动型的啊。这一箱，哎，这还提上了才看到呢。说是金黄芒和椰香芒的后代，还说它有那种椰香，真的有那种椰子的味道。那这我已经放了好几天了，已经黄了。本来这个是和上次的水果一起的，但是当时它没有到，再加上又不是催熟了3天吗？今天刚好了，耶，很漂亮。这样的一个大小，这还有一个不合群的。哦呦，感觉很丝滑呀！我将来这第一口。哇哦！绝了！好顺滑呀，这种感觉。非常的丝滑，就是我们吃那种软的那种奶酪一样，你牙齿放这里，用一点点力就能刮下来。而且我这个状态我已经放的这种黄黄的状态，好甜呐！对，它的味道很好闻，很香甜，但还是以芒果味会更多一点，椰子味会淡一些。哦，好想这口吧，你的牙齿下去是完全没有阻碍的。看看这个糊啊，还行，它不能算是那种薄薄的一种纸糊的感觉啊。吃到这里边了，还是依旧的丝滑，没有那种丝。噔噔噔，珠宝脆，这个我已经吃完2桶了。然后这是我又买的那个糖醋辣味和番茄甜的口味。他们家就是之前那个番茄味的牛胸口，他们家出的一个平替，就是把牛换成猪了，价格多便宜，快1半。这个是糖醋辣味，这个是番茄甜味。但是同样的，它们外面都是有一层这种亮晶晶的糖壳。蛮好吃，它很脆，是那种你看薄脆的，因为它上面不是有层那种脆壳吗？那种糖脆壳，所以它会粘在一起。这个猪肉版本的比它那个牛肉版本的糖醋要好吃很多，因为这个猪肉这个糖壳啊，都非常的入味。它粉放的够多，像是那种把那个番茄酱啊、番茄粉融化再加上糖浆之后那种浓缩版本的猪肉脆，这个就不辣，吃了甜甜那种糖醋里脊的感觉。哎，还这个。这是糖醋辣，同样的这个也是酱很多，你看都有点，在手上糊在手上，就有点像这件是糖醋里脊的辣条版本，会不会辣？这2个口味都很好吃，就看你喜不喜欢吃辣。我一般都不纠结，我2个都买。这个笋，我给你看一下，我第一次见到有一个零食有这种盛况，真的，我等了15天才发的货，而且现在他把他店铺的直接关闭了，没货了。那我这手上不成珍藏版本了，买的这一包29.9块，然后他还送了我这里面还有这个笋，他也送了我8包。我来尝一下贵州红酸汤、云南菌菇鸡，还有泡椒。哦，好红啊，我都。哎，里面这一包就是1根，还到这里。真的好嫩啊！而且它会爆汁，你看，它每一层孔里面都有那种汁水浸在里面，真的很入味。好吃，这也是我喜欢吃的那种酸汤的味道。哎呀妈！我再来一个这个云南菌菇鸡汤。我感他们家的调味和那笋的口感还爽口。它不是说吃的有点那种腻腻齁齁的，或者是添加的味道很重的那种科技味。这真可以，又嫩，然后微微带点那种脆感，又是非常入味的调味。缺点就是没有了。你看这些，我省着点吃，给你放里箱得了，就这么点了。